婚？逗我玩呢？你这变得也太快了吧！刚说过爱的死去活来，这就不爱了？不是不爱，是太爱。我真没听懂。你不用听懂，我想让你帮我做一个出格担保。可以啊，办直系亲属的话会很快的。你想什么呢？咱俩之间回不去了。怎么？谢谢。谢谢。难道我真是一点机会都没有了？没有。帮不帮？给句痛快话。帮帮，我没说不帮吗？我准备的资料，你看看还缺什么？哎，我还想让你陪我见见他。谁？李国生。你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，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你光听着就行。明白，挡箭吗？对，就是拿你挡箭。要不是因为你，我也不会有今天。我太傻了，我一听说你要离婚，我还想着念在以前咱们的情分上重新接受吧。看来自作多情了，是吧？你还是不够了解我啊。他了解你吗？我可以帮你办出国，但我搞不懂的是，如果照你说的，你俩有感情，还那么在乎对方的话，再努力一把呀。啊，事情没那么难吧？可能就是那个点。你不明白，没那么简单，真的太复杂了。我没法改变什么，我什么都改变不了。那正上着班呢，喊我来这儿干嘛？我给你介绍一下，普心。你好。你好，李国生。普心，这名不记得了。不记得。咱俩就是因为人家结的婚。我是不是得谢谢他？哎，这个不用客气。你赶紧喝点什么吧。服务员，给我来杯水。哎，好的。那个以前那个事儿给你添了很多麻烦，谢谢啊。不麻烦。我要跟他一块儿出国，咱俩离婚吧。离婚协议我带来了，你抽空看看，没问题就把字签。开始就是一个错，最后的结果也只能是个错，对吧？我还是要说个谢谢。作为陈丽的男朋友呢，当初谢谢你帮了她的忙。能不能给我放尊重点？男朋友，你是她男朋友，我是她老公。国生，你别这样。我就这样，怎么了？不，李先生，我觉得作为一个男人呢，给我闭嘴，没你说话的地儿。你瞧这位，怎么回事？看看没问题，你就把字签了。签什么签？离婚协议啊。签不签我都决定了。
为什么？我生，你好好的。我走。听细雨中的呼唤，一定是我因你而伤感。是孤独漂流的船，爱似停住的钟摆，只是那分心。来了来了。啊，陈丽呢？陈丽不在家。郭生啊，你要是真心疼她，就放手吧。我要见你了。跟你说了，他不在家。他去哪儿了？不知道。妈，我不会跟陈丽离婚，肯定不会离。这个话呀，你最好当面去跟他说。走吧。陈丽来你这儿了吗？没有。那你知道她去哪儿了吗？不知道。哎，你别看了，你没在我这儿。文姐，算我求你了，帮帮吧。李国胜，我帮你了，谁帮陈丽啊？你知道她现在有多难受？知道，知道，我知道。所以我才要找她，我才要见着她。我真的是想跟她好好的过日子。希望你先回去吧，太晚了。我要见着他，我一定转告。走吧。你要看见他刚才那样，会改变主意。你别憋着了，跟我说句话吧。似停住的钟摆，你想想，只是那看还有没有回转的余地。分心疼依然在，怎么可能置身事外？转身是我的泪水还在表白，等我回来。我们继续相爱。妈，国生，哎呀，你这傻孩子，在这蹲了一宿啊！妈，我必须得见陈丽。你呀，先回去，也许陈丽会给你打电话。妈，这陈丽到底去哪儿了？国生啊，我的话你也不信了吗？信信我信。那您让陈丽给我打电话。行，赶紧回去吧，等电话。李主任，那个咱三号机床老是有那种嘎哒嘎哒的异响，要不您给看一眼去吧。走。喂。啊，咱人不在，你过会儿打来吧。
结果出来了，谢谢啊。要是这个许婷能跟我哥和好的话，没准儿啊还能给您啊再生个大孙子呢。这陈丽连生的可能都没有了，对吧？顾月，你这话说的倒也有道理。就是嘛，妈，那你就赶紧的把这个许婷啊跟我哥呀撮合撮合。你光听着就行。明白，挡箭吗？对，就是拿你挡箭。要不是因为你，我也不会有今天。我太傻了。我一听说你要离婚，我还想着念在以前咱们的情分上重新接受。看来自作多情了，是吧？你还是不够了解我。他了解你吗？我可以帮你办出国，但我搞不懂的是，如果照你说的，你俩有感情，还那么在乎对方的话，再努力一把呀！啊，事情没那么难吧？可能就是那个点。你不明白，没那么简单，真的，太复杂了，我没法改变什么，我什么都改变不了。来这儿干嘛？我说我给你介绍一下，普欣。你好。你好，李国生。普欣，这名不记得了。不记。咱俩就是因为人家结的婚。我是不是得谢谢他？哎，这个不用客气。你看你喝点什么？服务员。给我来杯水。哎，好的。那个以前那个事儿给你添了很多麻烦，谢谢啊。不麻烦。我要跟他一块儿出国，咱俩离婚吧。离婚协议我带来了，你抽空看看，没问题就把字签。开始就是一个错，最后的结果也只能是个错，对吧？我还是要说个谢谢。作为陈丽的男朋友呢，当初谢谢你帮了她的忙。你怎么给我放尊重点？男朋友，你是她男朋友啊，我是她老公。国生，你别这样。我就这样，怎么了？不，李先生，我觉得作为一个男人呢，给我闭嘴，没你说话的地儿。你瞧这位，怎么回事？看看没问题，你就把字签了。签什么签？离婚协议啊。签不签我都决定了。为什么？李国生，你好好的，
定是我因你而伤感离开，你怀抱的温暖，我只是孤独漂流的船。爱似停住的崇拜，只是那成立，成立，哎，你的化验结果出来了，谢谢啊。来了，啊！外婆，我想陈丽妈妈了。妹妹，妈，你就让我们见见陈丽吧。陈丽不在家。外婆，我想妈妈，我和爸爸都很想妈妈，你让妈妈回家吧。告诉她吧。陈丽她走了，走了，她去哪儿了？妈，求求您告诉我吧，她去哪儿了？机场。机场。在这儿呢，啊，这家店是我开的。哦，这是老板啊，是可以啊，咱们这汽修第一。啊，这我女儿，叫叔叔。叔叔。哎。去找妈妈玩去去。你闺女多大了？4岁了。
陈丽呢？陈丽去美国了呀。那你们俩又分开了？什么叫又分开了？我们就没在一起过。你那会儿不是跟他一起去美国了吗？这口现在还没解开呢。当时我就是帮他一个忙，我把他送到广州，我就回来了。你没跟他去美国，你们没结婚？没有。他跟我说了，就让我帮个忙把他送出去。行，那我就先走了啊，再见。再见。走了，金鱼，走。汽车下线后的销量远远的超过原有的设计产能，新增的两条组装生产线按规定也在申报中。度假酒店开业以来，日平均入住率高达90%以上。还有就是长福商业广场这个项目也已经启动，目前已经开始拆迁。那些老宅子必须拆吗？拆这些老房子也是按规划在办，大面积的拆迁已经开始。那就拆吧。哎，国玉，楠楠呢？这么晚还不回家？我跟你说了吗？跟北北一块去补习英文了，您又忘了？哎呦，北北出去以后，你们又要搬家，我真成了孤家寡人了。那怎么办啊？让你搬去跟我们一块住，你又不乐意？我就愿意在小院里住，我这儿都习惯了。哎呀妈，这要拆了，你习惯不习惯的，咱们都得搬。不拆不行啊，这拆了以后啊，要改大商业区了。哎，怎么着，您还想赖这儿当钉子户啊？哎，许婷也真是，还要把我家房子也拆了。哎呦妈，那挨哪儿？啊，两码事，这事儿跟许丽有关系吗？我就知道，他在报复你哥。行了妈，您啊别影响我看电视了啊，您也看会儿吧，挺好看的啊。小心啊！哎，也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好嘞，嗯，来，哎，慢点，慢点啊！哎，来，还有垫子，这乱七八糟就不要了。要，老东西好，老东西好用。宝贝，放车上啊！哎，行，妈，您歇着吧，甭忙活了，这么多人帮着搬呢啊！啊，咱家也没什么太值钱的东西。国生哥，我这哥，感谢来了。最爱的妻。会再牵手面向那片海，但愿重逢之后记忆不再苍白，生命中画下的都是相守的色彩。啥时候？刚刚还走吗？你说呢？回了家了我还走吗？走吧，爸爸。会这样安排，心中难。